我先不，这是我听到的最好听的 rap。2007年的高中生，小雷 rap 百川朝海，第四日本排放和污水。我搞不懂，也看不懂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你犯下的过错，需要全世界来背锅。黑暗那么脆弱，你狠心犯下罪，污水从我面前吹过，你记得要下跪。我真的很想问问，觉得这样做他对吗？你伤害了生命，觉得这样做人你还配吗？接下虚伪的面纱，给你脸上两个罪吧，别跟我装疯卖傻，这是你应有的惩罚。我希望你能清醒一点，为了全世界的人类，别为了一点私利让环境变得不再完美。我抚摸地球上巴巴的双眼，流下眼泪。现在听家属们留给你的最后机会。我的口号里水晶山就是金山银山，既然环境有了困难，大家一起承担。我不想生命死去，让笑容变得短暂，我想美好空气在全世界里弥漫。这么有内容的 rap 真的需要全世界都来听听。